亲爱的朋友，大家好！现在为大家分解这一首《无情弦》摸金 A 这一首闽南语的歌曲。那它是 Tango 的这个节奏，然后是用土风舞的方式来诠释这首舞曲所以也许你会觉得蛮花的很花。那土风舞就是它的特别的地方就在这里。它可以用很多的花布来诠释一首歌的这个舞曲，所以这一首也差不多是这样那没有关系，我们就一步一步的教给朋友们，希望你会喜欢。那我们是要录后面，你学起来会比较容易一点所以我们从后面拍摄给你，分解这些动作给你。好，我们现在就开始了。好，首先我们的重心在左脚。然后右脚侧点，前面有2个8拍，然后开始跳前奏。好，我们第一个把您的右脚踩下去，左脚在右脚的这个后边这样点2下，然后踏回来原位，做右边的踏并踏并点是并点脚没有下去，是并点。然后我们换边做，踏左脚，点右脚，回原位，然后左边踏并点，踏并点。好，接下来前奏的第2个动作，我们从往前做一个交叉侧点右脚，踏点左脚点，然后我们做一个后面的3脚步，1、2、3点。好。刚刚往前，现在要往后，左脚退踏右点，退右左点，然后从前面做一个3脚步，1、2、3并，好并回来并点，好并点，这是前奏的部分。好，来我们做连贯的动作，连贯，好来，踏点点3、4，踏并2、3、4，换边2、3、4，左边踏并踏点，前进交叉侧点，退3脚步点，后退踏点3、4，前面3脚踏点，踏并回来并回来。好，这是前奏的部分，配音乐给你。3、4，踏并踏1、2、3、4，回并交叉侧点踏点3脚步2、3、4，对1、2、3、4。好，这是前奏。前奏你不懂，倒单再看一次现在我们讲第1段。好，注意看因为真的很花我都觉得它很花。但是我们还是要讲解给朋友们听来，第1个动作做一个 Tango 的下沉下，好弓步这个叫我们讲解动作，这个叫做弓步，然后下沉下沉，然后回来踏左脚回来然后并点之后右脚往后稍微斜的，因为我们要转方向。退，变成这个样子。我们是面向右边面向右手边这边，然后再回来，1、2、3、4、5、6、7、8，很花，对不对然后再接下来回来原位，2转3、4。把你的右脚跨在左脚交叉这边。好，这个动作注意看一下，踏右脚，然后踢左脚，然后转身的时候用你右脚的脚尖把身体转向后面勾，然后点。现在是点脚尖。接下来我们把重心踩下去，踩
现在我的右脚踩下去了，好，然后接下来左脚往前做一个画弧的动作，然后我们这个左手我们把它梳头过来，然后弓步，这是第一段的第一个动作，好，接下来第二个，好，注意看哦，这边也很花，注意看一下哈，我们弓步回来之后，来往后1、2、3点，然后把你的点的这只脚左脚踏，然后画弧过来，并点拉，这是左边的部分哦。拉回来之后一样的动作，退2、3点，踏画弧过来，再拉回来，拉回来喽。好，再一次，这个地方真的很花，对不对？好，这是第二段，还有我们讲第二段哦。对，第二段，好。第一段我们还没有配音乐哈，没有配音乐，我们等一下跟第二段一起，因为它是连起来的哈。来，第二个动作哦，退一步，侧踏，转，点，然后踏回来，画弧回来，并点拉，弓步哦，收，好，现在换边哦，退，侧，踏，点，一样的动作，只是换另外一边做来，然后再踏回来，画一个弧，并回来，拉，弓步，收。然后接下来哦，注意看哦，我们前进一点。接下来，退，2、3，踢，然后夹脚回来，3、4，夹脚回来哦。好，过来，看这里，看右边，左边，来，看左边，右边。回来，这是第二段，我们做到这里，哈哈，因为它是连贯的哈，等一下我们就会就知道段数哈。然后我们刚刚第一个动作跟第二个动作，我们一起做，好，下层那里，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7、8。好，第二个咯，1、2、3、4、5、6、7、8，再过来哦，2、2、3、4、5、6、7、8，然后退一个，1、2、踢。夹脚，2、3、4，右，2、3、4，左，2、3、4，就到这里，我们就算第一段，因为它的歌是连在一起，配音乐试试看，配音乐试试看哈，来，大家可能要倒带，多看几遍哈，来，第。1、2、3、4，踏并踏，交叉侧点，退上脚步，第一段。
这一次哈，很花对不对？好，这一次哦，好。5、6、7、8，1、2、3、4。交叉侧点，退3脚步，2、3、4，1、2、3，第一段。情花为着水，蝶沙随风飞，辜负痴心缘，断项仔尾，一厢情愿，情到落地，真心我破退，为啥会？好，这我们算第一段，好，第一段，哦，这个地方好像比较快一点点哈。这个1、2、3，1、2、3、4、5、6、7、8，好，2、3、4、5、6、7、8，它比较快一点点哈。然后退2、3、4，夹角2个3、4、1、2、3、4、1、2、3、4，好，这是第一段，我们跳这边第一段哈，然后接下来第二段来，来第二段，所以哈，你要注意哈，真的很花哈。好，第二段呢，我们是退一个，也算是 Tango 的基本步，嘿，退踩下去哦，要踩下去，探过点是点，可是我们要把脚踩下去，做完之后，你要把它踩下去，好，再看一次，1、2、3、4，然后做2个扭臂，3、4，好，换边哦，往，刚刚是后退，现在要前进，1、2、3、4，扭臂回来3、4，然后继续做夹角，1、2、3、4、5、6、7、8，然后接下来前面做一个摇摇摇，1、2、3、4，然后拉起来，5、6、7、8，第二段的第一个，好，我们是2段，但是有4个跳法，好，这是第二段的第一个，然后最后一个动作，来，我们往左边踏并，做一个1、2、3，这是拉丁的跳法，开花，2、3、4，换边哦，1、2、3、4，开花，回来3、4，好，最后一个动作往右边，左脚1、2、3，换边，2、3、4，然后做一个夹角2个，1、2，踏，踢，然后做一个1、2、3、4，退，递，好，就这个样子，好，第二段就是这样子跳，好，我们第二段连起来跳，第一个是做扭臂的动作，来你看哦，1、2、3、4，扭臂2个3、4，换边哦，前进2、3、4，这个脚要拉起来，然后扭臂2、3、4，继续哦，1、2、3、4、5、6、7、8，摇3、4、5、6、7、8，最后一个1、2、3、4，开花2、3、4，1、2、3、4，开花回来3、4，好，走右边1、2、3、4、5、6、7、8，
夹脚两个踏踢，退踏并，好，就这样子，前舞就是这个样子。好，我们应该全部就这个样子，然后中间呢前奏是前奏第一段2个哦，第2段也是2个，然后中间前奏做2次，再跳1、2，然后2，好，1、2、2，跳完了再跳前奏，跳1次结尾。好，来，我们现在全部喽，不好意思啊，如果觉得很花，你要多看几次哦，不好意思啊。来，我们现在跳全部了，跳全部了。5、6、7，哎，1、2、3、4，踏并踏并，1、2、3、4，踏，回来交叉侧点，退3脚步闪身，下3第1段。再次，不好意思。5、6、7、8，1、2、3、4。来，第1段。对不起，不好意思，再跳一次，对不起啊。5、6、7、8，1、2、3、4。5、6、7、8，1、2、3、4。5、6、7、8。情花为着水，着山水风飞，辜负痴心缘，断项仔尾，一厢情愿，情到落地，真心半破皮，为社会。像树叶惨变变，情像落影一直退，为爱奔波逝，真沉红地。痴心花，打着无情缘，有情无想疼，心无陪。前奏2个。再一次。情花为着水，着山水风飞，辜负痴心缘，断项仔尾，一厢情愿，情到落地，真心换破皮，为社会。
情无想疼，心无袂，心像一件残片片，情像路行一直退，为爱困靠纸，情沉红地。痴心花，打着无情的，有情无想疼，心无袂。好，无情的，我们再跳一次，再跳一次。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五六七八，起端，五六。沙随风飞，故痴心缘，长巷仔尾，一厢情愿，情到目底，真心满。不好意思，再跳一次，再跳一次。情花为着水，掠沙随风飞，故痴心缘，长巷仔尾，一厢情愿，情到目底，真心满破皮，为社会。像一件残片片，情像路行一直退，为爱困靠纸，情沉红地。痴心花，打着无情的，有情无想疼，心无袂。前奏两个。再一次前奏，一二三四。交叉侧叠。长步二三四。情花为着水，掠沙随风飞，故痴心缘，长巷仔尾，一厢情愿，情到目底，真心满破皮，为社会。像一件残片片，情像路行一直退，为爱困靠纸，情沉红地。痴心花，打着无情的，有
情无收疼，心无陪。第二段。心像一件残废的，情像路行一直退，为爱奔波蛇，真金红地。痴心花，打掉无情的，有情无收疼，心无陪。前奏。好，摸金 A，谢谢你。